Hello， 各位好朋友，咁我都已经发咗预告，准备准备翻去香港啦，因为都应承咗外国乐团嘅青年外国乐团嘅邀请。咁我北京啲嘢咧做咗第一步，咁可能过咗年咧，希望通关啦，又翻嚟继续做。有啲嘢咧系急都冇用，都要时间去发酵发酵，系咪？咁喺今个星期咧，我都准备咗直播。咁喺有快手啦，有抖音啦，咁具体嘅时间同埋安排咧，就喺呢一条视频嘅下边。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我啦。各位好朋友啊，我在北京的工作呢，就还有一个做了第一步，对，然后接下来的事情呢，可能要等到农历年之后再回来做，希望到时候就不用隔离了。这次来北京也是很有收获，心情也很轻松然后在这一周呢回去香港之前，我也会做直播给大家，因为在香港做不到抖音，所以就是在北京就集中做一下抖音，当然还有其他的平台的直播。具体的时间和平台还有日期呢，会在这个视频的下边公布，希望你们也可以来支持我，然后感谢你们，谢谢。逃不出宿命恩怨。